什么是发表真理，彻底拯救人类？你走上新生这条路，就有机会蒙神拯救。这是天大的福气呀，这个不能放弃。这是天大的福气呀，这个不能放弃。有些人感觉心神挺好，读神话心里挺凉堂。就认定这是人生正道，只跟随神，追求真理，得着捷径，大道蒙拯救，只走跟随神这条路。人有这颗心，只是好的，是有希望的。跟随神，有神保守，起码现在今生是幸福的，不再受撒旦的残害，完完全全真真实实的活在神的权下，这是荣幸的事，是今生感觉到的幸福的事。神除了让你蒙拯救，供应给你真理生命，还给你应许，是你今生的百倍，来世的永生。所以你别小看这事，你别小看这事，为的真理，为蒙拯救付点代价，受点苦是暂时的，将来人明白真理，得着真理了，那幸福快乐所想的富就没有人能形容了。就是说你明白真理，得着真理，才有资格承受神的应许，承受神的应许。神无常的赐给你一切真理与生命供应，但是你最终能否得着真理生命，这在乎你能否选择走追求真理的路。这个选择的决定权就在你自己的手里，决定权就在你自己的手里。